他已经很重了，不要喂太多。我会努力。只有这么可爱的小熊才配这么可爱的薯片小姐。你才是我最特别的护身符。拍照收费2罐可乐。我希望你能学会依靠我，就算有那么一天我去了很远的地方，我答应你，我会一直和你在一起。你主动的样子我也很喜欢，要我再靠近一点吗？想让这一刻的时间再多留一会儿。听完这首歌之后，你要不要答应我呢？这世间最美好的事当然是你。任何事物都有派上用场的地方，也许你的一笔会是画龙点睛。这根红线你要替我保管吗？过来点，不许动。我没那么喜欢热闹，这样很好。和你的约会当然也要听从你的意见。把以前的我找回来，我的愿望就是和你相遇。我保证会让你再次见到我。这一次你来接我回家吧。下次见面我不会再迟到了。笨蛋，你在犹豫什么？既然要负责我，就负责到底。你已经是我的力量了，所以我会一直守护你，连同你喜欢的一切。我一定会站到更高的地方。我想让你一直看着我，可以吗？比起用大脑去想做什么，不如把感觉交给你的心。你可以再多了解我一点。那你准备拿什么来交换？不用等待时间检验，我可以陪你证明永远。不论什么时候，你都会拥有最完整的白棋。是你的存在才让周期洛这颗星在更高的地方发光。你是世间真理之外，我此生追求却永无休止的答案。你欠的东西太多，我会一条一条慢慢请。